这个就是它的汽油泵补哦，那天拉起来超臭的，某些状况造成无法骑乘车辆，已经半年了，车子没办法发，已经维修了，能发动了，但是安全性还没有检查到。汽油放久，它里面会产生一种残胶，它会把这个整个都咬死。那看一下这里，这个橡胶管都已经裂成这样子了。像这样的情形，我们都会先初步处理油路的部分，汽油泵补的更新，油桶里面的油泥整个都掉掉，油泥的清洗。那汽油管我们会拉下来看一下它是否有膨胀或是皲裂的情形，因为油管老化有可能会造成渗汽油情。因为没有人想要发动之后有顾路的情形，会有安全性的情形，机车健检找先生。